一部值得期待的谍战大剧已经杀青，即将在2023年初和大家见面。作为国剧一哥的靳东，2016年凭借《伪装者》红遍大江南北，时隔六年，靳东即将带来一部爆款的谍战大剧《无间》。该剧曾被四家卫视争相竞争独播权，主演阵容逆天，王志文特别主演，靳东、王丽坤、张智坚领衔主演，更是耗资2亿。按照电影的质感标准拍摄，谍战迷们的幸福时光马上就要来了。关注小编，关注建中戳边。杜峰身上有秘密，是早年日本人安插在中国的间谍名单，代号繁星计划。我不知道真相是什么，我只知道魏晋陷入了一个阴谋的漩涡之中。